盘点第一批回村过年的猫。我都把东西挪开了，那么大声，它都不离开它的暖气。你瞅瞅这小样儿啊！妈，这仰头了都，睡着了。对，真进去收拾去。陈磊！哎呀，这是神经鬼猫！快出来！烧死你了！这个吃鬼！呀，他躲着！我！哎呦喂，这怎么搞啊？我把他烧死！你吃鬼！怎么办？手指，喊你不要靠我，叫你不要靠我那个那么高，我的天啊！你别笑。我作为专业演员吗？有人。抓到了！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咪咪，你不能踩，那是我家菜地。咪咪，你把我家菜苗给压死了。大师兄啊，这天气怎么这么冷啊？出家人怕什么冷呢？你别笑。看猫家老婆弄到这柜子上下不来了。下来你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王姨，你咋回事？王姨，寻找呢？